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一道从华盛顿看天下。本来啊，今天想跟大家谈的题目之一是有关于教廷、梵蒂冈和中国的谈判，很多这个重大的进展。可是呢，这个就在我们节目要开录之前没多久，另外一个讯息就是被称之为20世纪啊最了不起的基督教的布道家之一 Billy Graham 葛培理，或者翻译作葛里汉过世了。所以呢，我们就临时改题目。而且今天呢，我们差不多时间都要来跟大家来谈一谈葛培理他的事迹。这个葛培理啊，享年99岁，按中国人算法差不多是100了，因为他是1918年啊，今年是2018，他是1918年11月7号这出生的。他之所以在20世纪啊被尊称为这个最伟大的布道家，有几个原因，其中一个呢是他的触角非常广。到过全世界180几个国家和地区，包含到苏联、到中国、到朝鲜。另外一个原因呢，是他运用了很多现代化的方式，包含这个广播电视网络，使得这个福音传播的这个途径变得更多元，能够触及的人也更多。还有一个原因呢，是他很了解这种不同的渠道。所以不同的渠道呢，就是要透过这些政治上有影响力的人物，可以使得你的福音工作变得这个更为顺畅。所以我们待会儿跟大家看一些照片，就可以了解葛培理或者葛里汉他的一些事迹。葛培理是一个很特别的人物。怎么说叫很特别的人物呢？因为啊，他在还不满20岁的时候他就开始传福音。当然这个传福音也可以是更早就开始，但是这个所谓说不满20岁啊，是他在这个念神学院的时候还没有结束就开始了他这个布道工作。总是在这个一方面一面做学生的时候还得要这个打工挣钱，然后在他这个做学生这段过程中间呢，这个使得他的信仰的根基扎得更深。他呢，说是这个从小大家知道，在美国基督教的气氛是很浓郁的，小朋友呢就参加主日学，然后这个在教会里面成长，这个很多人的生活都是这样子过来的。但是有没有真正的所谓的这个触摸到基督的信仰，或者说你自己的心灵有没有被基督所触摸，这个就个人的体会就不一样了，个人的领受各有不同。以葛培理来讲呢，他出生在北卡罗来纳州，在那个地方我们还现在有他的一个等于是一个中心呢，里边也有博物馆，把他的这个事迹，他的布道团正在做的工作，过去的工作，未来的理想，都在那个地方陈列出来。我到那个地方去参观，印象非常深刻的这个之一啊，是你一进到他的这个整个中心呢，就看到有一个好像是一个这个牛圈一样。那个地方有牛在那里，当然是一个这个假的，这个是这个机器可以活动的一个牛，就是说他自己啊，就等于是在一个农村里长大的孩子。他呢，说是这个有一天他的父亲呢，就是说，有人来这个地方讲道，孩子你要不要去听听？他不是很有兴趣，你想吧，这个孩子叫你去听道，10几岁，很多孩子是。可能会比较抗拒，或者找个理由推脱。可是呢，他说父母叫我去还是去吧。诸位知道基督教的信仰和中国的传统观念呢是非常符合的，其中一个就是这个孝敬父母，听从父母。圣经里有这么一句非常清楚的话，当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这是第一条带应许的诫命。什么叫做应许？就是你怎么做我给你什么回报。孝敬父母，在世得福，让你得享长寿，这是第一条带应许的诫命。圣经里非常清楚讲的，子女要孝敬父母，父母要疼爱子女，父母也要管教子女，因为管教是疼爱的一部分呢。你如果对他只养不教不管，那怎么是慈爱呢？那怎么是爱呢？好了，回到这个葛培理，他就听了父亲的话，还去这个听这个福音大会。第一天去，就觉得很新鲜，又接下来几天每天都去。他说呢，他的信仰在那一刻就奠定了根基，他就这个愿意接受耶稣基督，同时呢，他也就开始萌发了那种将来要传福音的
这样的意念。他后来念的神学院，这个神学院呢是就是现在佛罗里达的三一神学院，那个时候叫做佛罗里达圣经学院。然后呢他后来又这个在芝加哥就读非常有名的惠顿神学院，这是一个历史非常悠久，这个师资阵容非常坚强，而且这个学校的球队成绩也很不错，叫 Wheaton College。 他在这个地方读书，读这个完成了他这个大学学业。这中间有一段渊源，大家知道在美国的读书学费不便宜，常常是要有人资助，或者有奖学金，或者你要跟政府贷款。大家知道这个奥巴马总统，他说他一直做了参议员呢，还在还他当年大学的学费。这几年学费当然越来越贵，可是在早年学费虽然不像今天这么贵，但是对很多家庭来讲还是一笔负担，所以呢很多孩子他打工自食其力，自己供养自己的学费。说这个他那个时候还没有进大学，然后呢他怎么打工呢？其中之一是到高尔夫球场做这个所谓杆弟 caddy， 就是帮这个打球的人呢背那个很重的里边的各式各样不同号码的球杆，偶尔还可以指点一下，告诉这个打球的，说现在风向多少啊，风向哪儿吹，风力如何，草坪是怎么样，可以这个稍微提供一点建议。所以很多打球的人呢和这个杆弟也成了好朋友。说这个有一天呢这打球打到一半，这两个人一组打球，其中一个人呢就跟葛培里讲说，我这个听说你想要读神学院，你知道我父亲呢就是惠顿神学院的董事长，然后呢惠顿神学院的院长是谁呢？他就指指另外一个一道打球的说，院长就是他爸爸，所以呢我们可以帮你一些忙。所以他进到了惠顿神学院，而且呢在第一年呢得到了财务上的资助，后来在学校里面他帮忙这个老师这个教课，或者是做助教整理讲义，帮忙做一些事情学校的工作。所以呢他就是得到了这个在等于是奖学金，让他读完了这神学院。对于很多相信这个上苍会助你一臂之力的人，有这么一句名言，造物主给了我孩子，他也就会给我孩子的奶粉钱，会给我孩子的尿布钱。当然不是在那个地方不劳而获，而是说你努力就会得到回报，而且呢你不用有太多的忧虑，忧虑并不能帮你让问题化解于无形，忧虑没有办法让你这个寿数多增加一肘，或者是让你的这个头发一根变黑变白，忧虑是不需要的，或者说是化忧虑为具体的行动。葛培里他就这样进了神学院，然后呢刚才讲他那个时候不是想做牧师吗，他可以做军中的牧师没有想到那个时候美国这个他是1918年出生的，到了1939年欧洲战场二次大战已经爆发，在中国已经打了好几年了，他想做这个随军牧师，可是突然之间呢他得了一场病，这个病因呢不明，可是人呢就是这个几乎是半昏迷的状态，偶尔会嘴巴里讲一些好像说梦话一样，不晓得他讲些什么，一下子就病了几个礼拜。病好了之后呢这个军方呢就说，这样的人你到战场上搞不好是增加麻烦，所以你不用服兵役。可是呢他就因此这个可以全时间的投入于福音工作，他也继续到军中去布道。好了，讲到他这个整个的背景有一件事不能不提。现在讲他过世了，享年99岁。十年前呢2007年的时候他的妻子过世。他的妻子叫 Ruth 路德，这是很美丽的圣经里面一个很了不起的女性的名字。路德和中国很有渊源，事实上他按照美国的标准他是中国人。这话怎么讲呢？大家知道美国是属地主义你如果出生在美国的土地上你就享有美国籍。他的父母亲呢是传教士，在中国在江苏传福音，所以这个路德就是出生在江苏，后来呢又到了这个朝鲜，到北韩那个地方去上过学，十几岁的时候回到了美国，然后呢跟格里汉他两个人呢是在神学院里面相遇的。格里汉后来讲说，他在校园里面看到有一位女孩朝他走过来，
他就看着那个女孩，盯着看，就发现自己啊目不转睛的看，哎，上帝给他预备的，从此啊两个人就认识了，结了缘了，这个婚姻呢就几十年下来，前几年过世，过世的时候啊，格里汉呢讲了一段话，他说，这个携手同行人生路啊，过了半个多世纪过世了，当然很难过。他说这个如果没有这个妻子，我不知道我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如果没有妻子的协助，妻子不但是相夫教子，孩子都长大之后也更多的投入葛培里的福音工作。他说他对妻子啊是非常非常感念。如今呢两个人呢、暂时离别。在这个基督教信仰里不讲天人永隔，因为它不是一个永远的，它是一时的隔开。但是我知道将来到天国还要见面，所以也就不那么难过了。好了，这个讲到李翰啊，葛培里啊，这个我们看这个早年啊黑白的照片传福音，这个他这个福音的工作规模越来越大，大到什么程度，我们待会儿看那个照片，他都得借用这种球场来传福音。他跟历任美国总统呢有很多合影，我们随便呢就可以选几张啊。你看这个，我来看看我们准备的这个照片里边的啊。最左边的是老布什总统，然后过来的是克林顿总统，最右边的呢是卡特总统。谈到卡特总统啊，葛培里讲过一段话，他说呢，这些历任总统啊，他和卡特，他觉得信仰上最为接近。就他觉得卡特，虽然这个大家知道卡特这个做总统啊成就不怎么样啊，所以选连任都没有选上啊。当然他这个有在外交上有一个重大的举措，就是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中国唯一合法政府，就和台湾断交，从台湾撤军，然后这个废除了和台湾之间的共同防御条约啊，这个是卡特在美中关系上的重大作为。但是在其他方面，比方说经济，比方说在这个外交中间还不是发生了伊朗人质，所以呢卡特常常是在那段时间呢是困坐愁城啊，灰头土脸。但是按照葛培里的讲法，他说卡特这个信仰是非常坚定。大家也知道卡特后来不做总统了，就从事于这个国际上的这个和平工作，慈善工作，比方说帮这个穷苦人家去盖房子，帮他们筹募资金，筹募材料，找人来盖房子。结果他获得了诺贝尔和平奖，所以说卡特是美国历史上最成功的卸任总统，现任在任上也许不怎么样，不做了反倒是开创了另外一片天地啊。这是这个谈到卡特，说这个他葛培里啊，说这个曾经为了尼克森而掉了眼泪，为什么呢？尼克松的水门案件，让这个自己啊成为美国历史上第一个辞职下台的总统。直到今天，这个水门案就是这个不止今天的历史上永远会记录这个总统在这个水门案中间他这个犯下的过错，这不但是犯了错，而且呢就后来不承认，而且动用各样的权力要来掩盖这件事情然后在这个阻碍司法调查等等，才是构成他的罪状。说这个尼克森呢，在这个发生水门案之后啊，跟葛培里之间的来往就少了。少到什么程度呢？说几个月他都没有跟葛培里通过一次电话，更不要说请葛培里到白宫来做客。大家知道美国历任总统啊，好多任总统这个上任的时候就职大典这个请好几位牧师，葛培里啊都必然是一位他要来祝祷。说从杜鲁门开始，杜伦之后艾森豪，然后是这个甘乃迪、肯尼迪，虽然肯尼迪是天主教，葛培里是基督教，但是这个基本的信仰是一样的所以这个他跟甘乃迪也是有很好的交情。再过来是詹森，到尼克森，到就接下来不是讲福特、卡特、雷根、老布希，然后这个我们看给大家看另外一张照片是奥巴马奥巴马总统大家知道这个他是比较自由派的想法很多的这个作为举措和传统的基督教信仰是背道而驰的，比方说对于同性恋的看法，对于堕胎的看法，跟这个葛培里那显然两个人呢是看法完全不一样的，是不符合葛培里所坚持的圣经里面的教训但是呢这个奥巴马仍然这个多次的公开表示他是相信耶稣基督是他的救主所以在这个信仰的主轴上那他们两个人还是可以这个兼容并包的，所以就葛培里跟奥巴马留下这样的合影。
这个谈到这里啊，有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说葛培理啊，跟谁的关系特别密切呢？约翰逊，或者翻译作詹森。大家知道詹森这个人呢、啊，是这个南方啊，德州出来的，这个牛仔性格，啊，个性啊非常粗犷，啊，然后那个嘴巴讲这个脏话的时候特别多。你到现在你去看这个图书馆里边，你要找这个詹森当年谈话的录音呢、啊，哎呀，那这儿童不一样，别说儿童不一样，诸位，你要跟你们家里面的人这个长辈谈讲话都不会用这样的字眼，或者说是修养更好一点的人。自己嘴巴绝不会讲出那样的脏话，但是詹森这个人呢，就是这样子，口吐脏言，口吐恶言啊。那可是呢，说这个詹森常常觉得非常孤独。哎呀，这就是了。你别看呢，他平常趾高气昂，其实呢，夜深人静的时候，他是觉得非常寂寞的。他说呢，在那个时刻，他就格外啊，希望啊，跟葛培理能够有一点联系，希望葛培理能够带他一起祷告。这个成为总统啊，能够倾心相诉的这样的一个对象，这是葛培理很了不起的一点。然后呢，我们再看一张照片，是葛培理啊跟马丁路德金恩博士他们两个人的合影。在60年代美国的民权运动风起云涌，马丁路德金恩是代表人物，是领袖人物。哎，他当时一个著名的演讲，我有一个梦啊， I have a dream。 在这个梦里边呢，黑白是平等的，这也就是基督教的信仰，啊，就基督教这个在中国传福音的时候，就一直有那么一首歌，啊，这首歌里面讲的，无论红黄黑白种，他们都是主宝贝，所谓红黄黑白，就指的不同的肤色，在上帝面前那是这个一体看待的，其实你看小朋友玩耍的时候，谁是什么颜色肤色都是透明的嘛，小朋友他今天。不同的肤色的小朋友玩在一起，水乳交融。什么时候会谁会？妈妈，我今天来了一个那个皮肤颜色跟我们不一样的小朋友，我不要跟他玩。小朋友不会这样子，你们俩处得好，肤色不同，照样是好朋友；处不好，同样的肤色又能代表什么呢？啊，所以留下了这么一张历史性的照片。好了，这个接下来要谈一下这个啊，葛培理啊，他在1950几年的时候到英国布道，英国布道的时候啊，我在看这个统计数字啊，说有多达200万人，当然都不止一天了，连续好多天，总共来听他布道的人差不多有200万，有4万人在那个布道会上啊，按照基督教术语叫做决志信主，就决定你的志向要接受耶稣基督啊，从此啊成为耶稣基督的这个信徒。在当时有4万人，当时英国的大主教坎特伯利啊，看到这样的人山人海，盛况空前，看到走到前台来这个要这个接受自己信仰的人，要接受耶稣基督作为他的信仰的这样的人，络绎不绝。坎特伯利大主教讲了一句话，说这样的情景啊，只有在天国才看得到，如今我们在世间看到的，就是赞誉葛培理在这个传播福音所谓的布道工作上啊，这种难以抵挡的魅力。这个他不只是讲在英国，而且那个时候在英国还有一件事情，他要去牛津大学布道。这个事情啊，对他来讲，他觉得是一个很大的考验、挑战，甚至是个难关。怎么说呢？他说这是跟知识分子布道啊，知识分子啊，中国这个过去不是怎么死不悔改的臭老九？为什么呢？知识分子是有思想、有理念的人。他对很多事情他有他的看法，所以你今天要传福音给他，他是不是能够接受呢？或者说他已经对很多事情有了定见，所以会排斥你要传播给他的福音呢？所以呢，在开始这个布道之前，他内心呢有很多的征战，或者说是有一点忐忑不安。可是呢，他的这个布道团里面有个人告诉他说，你不要管他是不是知识分子还是目不识丁，他们都是罪人。我们今天呢传福音是给啊罪人听，所有的人在上帝面前，不论你是王侯将相，你是贩夫走卒，不论你是西装革履，你是衣不蔽体，你都是罪人。所以我们今天传福音就是啊告诉大家，罪人应当悔改，谁没有罪啊？所以我们都是犯了罪的人，都应该悔改。这下子让他的这个
心胸变得更为豁达，从此他传福音的时候，这个对象他就更加不要计较了。这也是为什么后来呢，他也到共产国家去传福音。这个我们看有一张照片，哎，这是跟金日成啊，北韩的建国者第一任的他们的这个领袖啊，这个合影，金日成啊，这照相关的照片很多，金日成还非常热情的拥抱他。大家知道，北韩呢是一个极其封闭的地方，在那样的专制国家，人民只能有一个信仰，就是信仰党，信仰党的最高领导人，信仰党所尊崇的共产主义，信仰社会主义教条。那么，今天来了一个人，要告诉你说，不，这个世上有一个更高的准则，那就是这个天父上帝啊，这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所以这当然也成为某些人对佩里的批评啊，认为他在这个有关这种人权啊等等的议题上，似乎这个在他传福音的时候没有旗帜鲜明的来加以指责。这个也是我们本来啊今天要跟大家谈，不是说要谈这个教廷和中国谈判的事情嘛。教廷啊，这是天主教，其他的宗教也是，他总是希望他的信徒的生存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不可能每个人都做烈士，或者说每一个人呢都做殉道者，有的上帝拣选的，他做了殉道者，可是呢，站在教会的立场，总是希望啊，能够让这个信徒啊，能够这个在这个世上有平安。虽然呢，耶稣讲得很清楚，在这个世上是有苦难的，但是在耶稣里边有平安，这个是信徒最大的盼望。不过在这个传福音的过程中间呢，或者说是在这个教会啊领导人他们布道的过程中间，他也是总希望尽量的能够保护他的信徒，所以不管是去这个苏联也好，包含去这个中国演讲，说戈培里啊在中国还见了当时的这个总理李鹏，后来呢在这那是90年代的事，94年左右，后来呢到了这个在美国的时候，戈培里还见了到美国访问的中国国家主席江泽民。那么这个我们还要给大家看一张照片呢，哎呀，这是在球场上，哎，你看这个为什么呢，刚才讲动不动就是这个几万人几十万人啊，这边有一个统计数字，1957年在纽约他的布道，这是在时报广场一下子就涌入了20万人。在纽约啊，那次的布道是前后16周啊，哥哥，4个月啊，这4个月说纽约啊31个宗派，长老会啊、浸信会啊、什么这个卫理公会等等啊，31个宗派、1700多个教会共同啊来组织了这一次的布道活动。这边有一个数字，说超过200万人来到这个地方参加，超过5万人在那一天呢改变了他们的信仰的所谓的这个觉知，这个都是一些具体数字。不过呢，这个时间不多，我们要跟大家谈一个，这个戈培里啊，我们刚才讲了，他运用了这个现代的科技啊，他运用了他自己这个对基督的这种信仰给他的一些启发，他的这个布道团定了一个非常严格的四条啊，我们称之为戈四条，好不好？这戈四条的第一条就是财务绝对公开。每一个传道人啊，都必须要坚定地奉行这四条，财务公开，让大家就没有什么疑虑。前几年呢，在电视上看到，有一个节目啊，要访问一个现在一个著名的布道者、布道家，问他说：“看你们呢，出入啊，都有这个大礼车，你的这个布道团呢，有私人飞机啊，然后你们的布道团这个总部啊，修的富丽堂皇。”能不能告诉我你自己的薪水是多少钱？哎呀，这个人就拐弯抹角讲了个半天，就不告诉大家我今天拿多少钱。这个因为啊，基督教所强调的和其他很多宗教都是这个观点，就是这个世上的一切都要过去的，不要积攒财宝在地上，要积攒财宝在天。积攒财宝在地上，地上呢有贼要偷，有诈骗集团要来骗，你把它存在什么地方，还有虫子来咬。但积攒财宝在天，那是一个不会损坏的地方，哎，这就是一种这个财富观。其实这也和我们中国人的观念是非常接近的，中国人也是，
子孙不好，我留钱给他干什么？子孙能干，那我何必留钱给他们呢？财富的观点也是如此。所以这个各四条，第一条就是这个财务是严格管制啊，要公开的。第二个，讲到财就讲到色，为了避免在色这件事情上犯错，所以呢，他们不跟异性在这个单独的见面，要见面的时候都是一个比较公开的场合，在办公室有其他的人在，也就是说自己行得正坐得直，也要杜绝别人的非非之口，还有呢就是要防着那些人用八分钱可以毁掉你一生，这个当年呢在这个中国大陆早年的时候，八分钱是什么意思呢？八分钱就是寄一封信，寄一封信检举你，就把你搞得这个一家人呢鸡飞狗跳，寝食难安。所以呢，这个第二条就是跟异性相处的严格要求。第三个是动不动你看，刚才讲的这是上百万的人，看到有一个数字说在在汉城曾经办了一场这个布道会，到的人数有100万，是用的汉城旧机场，要不然哪来那么大的地方呢？那个年代的时候这个露天布道，所以呢这个在台湾他有过一场布道会，在台湾布道会的时候，你看今天我们找到这个旧的照片，这个中华民国格里汉还是格培里，我手边还没有照片，在荧幕上大家可以看到布道会。那个时候啊，在台湾是1975年，蒋中正先生刚刚过世，那个时候他来，他在10月份，蒋先生在4月过世的，他10月份，10月底到11月初，这个是5天呢，都是滂沱大雨，可是呢没有挡住大家的热情，在台北市立体育场，那个时候是台湾最大的一个集会的地方，4万人座无虚席，5天一共来了20万人，那个是这个在台湾的这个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布道会。还给大家看一张照片，这应该是今天我们在节目中间的最后一张照片，是那个时候啊，跟严家淦总统，蒋中正先生过世之后，严家淦继任中华民国总统，所以两个人在总统府会客室见面。当然，这个照片今天你会再到总统府就不会看见这个严家淦先生后面的那个象牙了今天是要保护濒临绝种动物，所以这个象牙就不会再看见了。好的。看几张历史照片就了解到，他们的这个布道活动他说呢，绝不允许掺水灌水，就今天来了多少人，不是我们说了算，警察嘛，警察他有一个统计数字，不要显得说，我们为了要这个虚张声势，把这个人数就多讲一个都不要多讲，完全看警察他们的统计和他们的估计，这是他的第三条。第四条是，今天。办成的活动是大家一起努力促成的，所谓这个在基督里边是合一的，也许是不同的宗派也许这个对于圣经某些的这些这个字句的解释不尽然相同，但是呢，我们是有共同的信仰的，我们是共同来欢迎大家，共同来鼓励大家来接受耶稣基督，所以呢，他绝不批评任何这个当地的教派，所以这个四条是很有意思的。今天呢，本来还要跟大家这个再谈一下说在这个基督教和中国的文化，大家有太多的这个相通之处，就是完全相同的，比方我们前面讲的孝敬父母，比方说这个我们讲到说这个中国人讲完粮纳税嘛，是不是完粮纳税是国民的本分，基督教也是也是如此耶稣讲的说这个该撒的归给该撒，该撒就是皇上嘛，上帝的归给上帝，就是我们在人世间有对上帝的使命，也有我们在人世间的使命。这个讲到说我们在节目中间以前也提过，对于这种金钱的观念，最后还要本来今天这两天我们会找时间跟大家谈谈这个在中国打官司，孩子控告父母说父母克扣了他的压岁钱，对于钱这个观念我们最后跟大家讲一个，说看到有一个财主去到这个教会里奉献，投下了一大笔钱，有位寡妇也来投下了两个小钱，耶稣说这两个寡妇投下了两个小钱，比
比那个财主投下的那一大包钱更为珍贵。为什么呢？那个投下那一大包钱呢，是他剩余的，他很充足的养生所需都没有问题了，然后多余的钱，拿出一部分奉献。这个寡妇呢，是把他养生所需的都奉献出来了。这个想到我们在人世间，在我们的左右有很多这样了不起的人，他们看透了金钱到底代表着什么，看透了生不带来死不带去。过年的时候钱多一点点，或者是老板给的年终奖金，讲到这一点，希望和平先生不要听到这么一段，要不然他扣我的，到时候把我减薪了。最要紧的就是在这个信仰中间，或者在人的理念当中，或者在个人的人生哲学当中，对于金钱呢，其实都应该是看得更透彻一些。好的，最后这个跟大家总结一句，就是20世纪啊最为人所推崇的布道家，美国的葛培里先生，或者翻译作格里汉先生 Billy Graham，在家中过世，享年99岁。谢谢您收看今天的华盛顿看天下，我们下次再会。